接下来我们介绍今天的执法裁判。首先介绍主审裁判刘增祥先生。接下来介绍助理裁判孙培伦先生。第二位助理裁判蔡瑞吉先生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时间交给我们的主审。加油！
하나, 빈사 하나.
国家加油！阿龙加油！阿强加油！
小平刷了，不是球，不是球。来，我再一个，再一个，再一个，再一个。
手。